装鼻听，金曲歌王曹格现身台北开唱，带来经典情歌，让台下的粉丝听得如痴如醉。也不能少，曹格积极与台下歌迷互动，大合唱，现场的气氛嗨到最高点。曹格暌违13年重返台北开唱，吸引将近千位的歌迷朝圣。这也是他从去年11月离婚以来，首度在台湾举办演唱会。因为我在台湾跌倒很多很多次，可是越痛我就越想站起来。然后你们不知道，你们今天坐在观众席，坐在这边听我唱歌，那个鼓励跟给我的力量是你们无法想象的。他说没有预料到会有这么多的歌迷到场，真的非常感谢粉丝。坦言经历过低潮，谈话中也不忘拿自己离婚自嘲。这一次他重新站起来，深情开唱，也是在向粉丝宣告曹格回来了。TVBS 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